今天咱们就来聊聊经典歌曲《渔家姑娘在海边》，看看不同歌手赋予了它别样的魅力。咱们先来一起听一下。大海边，沙海上。咱们来听完了陈诗诗演唱的这首《渔家姑娘在海边》。不得不说，陈诗诗那可是咱们中国著名的女高音歌唱家。她毕业于中国音乐学院，还获得了硕士学位，在音乐领域那是相当的有造诣。她曾多次登上了央视春晚的舞台，用她甜美的歌声征服了无数观众的心。陈诗诗演唱这首歌的时候，风格清新甜美，就像是一阵海风轻轻拂过，带着渔家姑娘的俏皮与灵动。他把歌曲中渔家姑娘那种对生活的热爱和对未来的憧憬，用细腻的这个情感和婉转的歌声表达得淋漓尽致。她的声音清澈纯净，每一个音符都仿佛是从心底流淌出来的，让听众呢仿佛置身于美丽的这个海边，看到了渔家姑娘欢快劳作的这个场景。不过这首歌实力歌唱家殷秀梅也是演唱过一个独特的版本。殷秀梅可是我国著名的女高音歌唱家，国家一级演员，她的演唱大气磅礴，刚柔相济，她在声乐界的地位那可是举足轻重，获得过无数的荣誉和奖项。她的演唱风格非常的具有感染力，能够把观众带入到歌曲所描绘的情景之中。当殷秀梅演唱《渔家姑娘在海边》的时候，她也是赋予了这首歌一种别样的豪迈与大气。她用她那雄浑有力的嗓音，唱出了渔家姑娘坚韧不拔的精神和对大海的敬畏之情。最后咱们一起来听一下殷秀梅演唱的《渔家姑娘在海边》。如果说让你来做评委，让你来投票，你会投谁一票呢？咱们来评论区见。